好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那我们解决了应农灾害之后呢，我们现在要休息啦。朱宇，你最近吞噬魂鱼，已频繁的几近失控，吾无法满足。其魂珠运生的魂鱼，虽可为你提供生命之力，但其中所含人类的阴暗情感，会逐渐侵蚀你的神智。而热海虽蕴含生命力，但沉湎鱼族伤势太重，无法自行将热海之力化为己用。当初你和横道众就是在做豪赌，赌你能在丧失理智之前治愈所有鱼族，否则便只能……如今你要向恶念认输吗？吞噬越多魂鱼，吾便越发无法自控地想，只要能从全脉获取足够力量，吾便可一气治愈所有鱼族，继而重归天命。即便因此致使全脉失衡，6界灾变，又与吾何干？吾本应飞升天外，留下延续一族的种子，随即归于虚空。你只是累了，好好歇息下，便不会如此想了。灵叶，凡人之死，便如同无知归于虚空，对否？吾之一族，从不曾有人见过自己的孩子，可吾竟可与其相见。吾是否能获得更多奇迹？朱宇，他生病了，他太累了。那是什么？那是人类的残魂。睡着了。德儿带了圣宗的神物后，本来精神多了，最近怎么又……一定是那些不信者打压圣宗，明主收回了神力。啊，德儿！便依你之计行事。那我便静候佳音了。在我安排妥当之前，不希望看见赵嫣回来。此事交你处理。老大，他们的事不是一向由我负责吗？你先反省圣宗总坛时擅离职守。算账也得等秋后啊，老大。我昨天应该没给老大开错药啊。讨打呢？二姐，你还要处理天晴之海的事，蒙婉寨还是我自己去吧。谁去不都一样？
毕竟，他或许是要替我承担命运的人。今朝回雨青山安葬顾叔后，我们去天晴之海看祝雨吧。怎么忽然想起来去看他？前2天不是刚去过？不知道，只是觉得他现在好像很需要我。让明姑娘和顾大叔做个最后的告别吧。小秀儿，师叔帮你开门吧。谢谢。好凉。想起来，秀儿刚来山上时，身体不好，师父你很担心，熬了很多汤药为秀儿调理。药太苦了，我不爱喝。你想尽方法哄我喝药，甚至还会让贤清变回原形，耍把戏逗我。秀儿还记得来山上的第1个冬天，你握着秀儿的手发愁，说手冰成这样，可得多烧点火盆，别让秀儿着凉了。可秀儿觉得师父怀里比火盆可要暖和多了，缠着要师父你抱，给秀儿暖手。那时你还抱怨说贤清那一身毛不是更暖，可是抱怨归抱怨，你还是抱着秀儿看书、下棋、煮茶、做饭。啊，对了，做饭的时候还不小心把秀儿的头发撩了呢。秀儿没觉得怎么样，你倒是吓得不轻。可是现在，你的手比秀儿还冷了呢。
赵岩，下棋吗？好。你下错了。还真是。罢了，落此无悔。心清。那个，你可以哭出来，没关系，我帮你望风。赵岩，你误会了，我只是在想一些事情。啊？我在想，有些东西在我心中的分量，是否已在不知不觉间，比我原以为的重了许多。不过，我好像不是多么意外，也并未不甘愿呢。心清你，心清。咱们也四处走走吧。今朝，那个素荷单独跟你说的事，真的没关系了吗？当然。今朝，我有不开心、想不开的事，都会跟你说，你也一定要跟我说。哼，说了你能帮我想啊？我可能想不出来，可是你能觉得开心些啊？我每次跟你说完想不明白的事，心里就好受多了。石方，你要是有不开心的事，也要告诉我。我呀，大家都是朋友，朋友嘛，就是要一起开心，一起哭。哎，石方，这几天你都没和明姑娘好好谈过顾大叔的事。这可不能再拖了。我会的。怎么啦？上次我在这养伤的时候，这棵树已经快死了。当时顾大叔跟我说，依我所见，未来有无数可能。然而依循天理，总有一种可能是看似最易成真的，世人称之为命运。但若有人以足够违逆天规的信念和力量，令其走上另一条路，却并非绝无可能。简单来说，便如这棵树，若由它自生自灭，它已必死无疑。
但若得人相救，他自己也奋力求生，未必便没有生路。真的活过来了。命运并非毫无改变的可能，他是这么说的吗？确实是他会说的话呢。便让师父睡在此处吧。奶奶，让韩将军休息吧。师父，我明日再来看你。是埋名。那我们先回避一下。不必。之前我们不是曾在落日部剿灭邪教吗？当时有被掳的人从邪教财宝中带走了珍珠当路费，我怀疑那也是起魂珠，便让埋名帮忙查找下落，大概是此事有结果了。明姑娘，明姑娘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不必归我。许世芳，救大家是师父自己的决定，他不曾恨你，那我也不会恨你，但我这一生也不可能把你当成朋友。对不起，谢谢。你哭什么？谢谢你。你哭什么？跟着明秀完全不一样他。埋名，是查到那些带走起魂珠的人的下落了吗？是。浩劫西域这边的几人，我都已让藏风去确认过。很遗憾，其中有2人已经过世了。此外，还有一个名唤朗墨的滇越族人，但他已返回南疆，因此一时间还无法获得确切消息。目前只查得朗墨的故乡名为芒碗镇，位处南疆象镇陵附近。朗墨，就是我们在羚羊道救的那个人吧？那就由我们去确认吧。今朝，你眼睛不舒服啊？是啊。你左眼没事吧？你好像时常捂着它。其实，今朝，告诉石方他们没事的吧？我们都这么熟了。对。想必岳兄是顾忌我，那我先告辞了。祝各位一路顺风。昭爷，抱歉，可是我这只眼睛实在有些不同寻常，不好让太多人知道。无妨，多谢岳兄肯信任我，此事我也会对埋名保密的。
金色的眼睛，好特别啊！哼，很帅气吧？我在西域也见过几个因混血而双瞳异色的人，但金色的还是第一次看见。如此奇特的瞳孔，便是在妖类中我也不曾见过。从3年前我醒来那时起，这只眼睛就这样。平时这只眼睛什么都看不见，要是见光久了还会疼。可是有时这只眼睛却能看见未来的影像。未来影像？是啊，我们遇见什么很重要或是很危险的事情前，金钊的左眼大多能提前看见，很方便。之前我们寻找记忆的时候，也不知道从哪开始找，就是跟着金钊看见的东西一路走的。啊，对了，就是金钊看见我们在银辉堡遇见昭妍，我们才去银辉堡的。这当真神奇，莫非也是鱼族护生的作用？可能吧。那你方才看见了什么？我看见了朗墨，还有之前在风烟驿见过的那个使锤的小女孩。她在攻击我，其站在边上，好像是被人制住了。你们在我身后，好像都受了伤。咦，这眼罩结构好像不简单啊！我闪过了几次攻击，他一直紧追不舍，我就看到了这些。石方，哦，对，你左眼见光久了会疼。既然金钊的左眼有所预警，我们此行去南疆寻找朗墨，大家都多加小心。事不宜迟，我们这便出发吧。给你，我想在山上再留一阵儿，再陪陪师父。你暂且独自平静一下也好。若有什么事，就发纸鹤给我。那，明姑娘，我们留架飞行器给你吧，你想四处散散心的时候也可以用。能够看见未来景象，鱼族护身有此异能，岂非可以趋吉避凶，诸事顺利？之前我也因此自鸣得意，可能就是因为过分相信这只左眼，才使徐高克他们。现在我已经明白，无论好坏，未来的可能性实际上掌握在自己手中。店长说的对。不过我这边想不通，小飞是鱼族少勋，怎么反而没有这种异能？对啊，我从来没看过什么，可能因为金钊比我聪明吧。你是这么认为啊？是啊。从未听闻有可以推视未来的妖族，想知道真实主演却是玄奥莫测。如果南木一把起温度配在他身上，那他是不是要变成石头？请问到底是什么东西竟可以使佩戴者变成石像？石化之术并不罕见，但连千年恶龙也难以幸免，可见其温度绝非一般妖异之物。那银虚微到底是从何得出这种害人的东西？他们目的无一的玄武头绪，他们到底想干什么呢？
这地方都是树，哪有村子呀？眼睛都找花了。你不是本来就睁眼瞎吗？这不一样吧？嘘，下面好像有鼓声。有细线踩踏的痕迹，可能是附近村落的猎人。我们追上去问问他毛网寨在哪里，总比这么瞎找的好。这里的树都好大，既然可以这样走在枝干上面，不管是注意点，万一掉下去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你看，说它有很多没见过的果子，或许是，我就知道会是这样。好了，那这边迷宫的话，我们就跳过吧。敌人。好，那我们这一集到这边先结束啊。那喜欢我频道的话，那我就会频道订阅，到粉丝页的赞，追踪最新消息。那谢谢大家的收看啦，拜拜。